蛋了，完蛋了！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不是，不要紧张。等一下，这温度还可以吗？这什么东西？怎样了？现在怎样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什么叫做没关系 ？One, two, three, four. Superman， 跟着我们去冒险。Superman， 勇敢角落不黑。这一集大家敲完非常的久，好几集，很多人在下面留言说赶快剪头发，因为我们头发真的越来越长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我们要减少出门的时间，所以我们也两个月没剪头发。我觉得超过四月底就剪了吧，不是四月中，所以我是三个月。三个月留长就算了，最可怕的是我妈给对方剪头发。其实我比较担心你。你担心我什么？因为我从来没剪过别人头发，我也没剪过自己头发，所以我很担心你的头发。担心你自己的技术，然后我后面的人生。最坏的打算就是光头嘛。你都没有帮别人剪过头发？我没有，完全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我有帮我以前大学的室友剪过头发，甚至有帮我自己剪过头发。我担心我自己被人剪坏啊，因为剪头发的时候，理发厅你会注意他可能是用什么技术剪的。大概会看一下，那我有一点小放心啦、啊、那我们就先决定谁先当理发师，谁先当白老鼠。老实说，我觉得我应该先帮你剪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可以从中学习，就是没关系。等下剪的时候可能要注意这个地方、啊，然后这样。外表只是一个其次的东西，你不要，你不要那么在乎你的外表。你不要，剪刀、石头，不 ，Oh my God！ 欢迎光临。快来到 Eddie Castle 的理发厅啊 ！OK OK， 应该是这样没错。不要把我弄死了！我就说我先帮你剪出去好。好，那请问今天要剪什么样的发型？你有没有什么发型书借看一下？有一个东西叫网络，拿自己手机。OK， 因为现在已经要迈入冬天了嘛，所以我不想要剪太短。到现在才七月吗？刘海也要短一点、啊、大概在我的眉毛上面、okay. 旁边呢是短的，可是越来越上面就是长一点，我可能会想要往这边拨啦。 OK， 那准备开始哦。你要不要看 reference？ 我现在脑海里已经有蓝图了。反正你是设计师嘛，你看我的髮型。对啊，你不用讲那么多，你就跟我讲你要什么我就写出来。头发为什么有点咖啡色？就是半年前的。刚刚去隔壁理发厅借了一堆道具，现在研究这些道具怎么用。先消毒一下这个，这样看起来是对的吗？这样看起来是对的。哦！你今天跟我讲的 game plan， 好，我就先剃旁边。不是，那我头发是不是这边应该先夹起来？要不然就长的地方在这边会不会被剪掉？看一下，我先帮你喷水，我先帮你喷水梳个头。等一下，这是酒精。哇！我拿错罐了，对不起。OK， 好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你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不是，不要紧张，你不要紧张哦。哈哈哈哈哈！就是这样子，这么弄啊，这样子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来喽，来。哇，你头发很长哎，多久没剪头发了？两个半月啊。你现在是要扮演一个去剪头发，然后跟你瞎聊的？我现在很紧张，我要瞎聊。哎，这怎样？什么意思？你讲话。我先确定这样是 OK 的。What？ 他给的这个，你说话。是那种状况，就是因为他给的这个很粗，所以他一次剪都会剪掉比较多，所以我有一部分看得到你的头皮。你看这个间距很粗。那看那个宽度。哦、长度。可是如果是剪最下面的，应该是。你摸到头发。这个工作真的不简单哎、欸，可是它不是都会贴着吗？你可以贴着啊。这确定可以贴吗？我不可以，我哦，怎样啦？就这样慢慢劝嘛。你这个扣哎、欸，这个森林想多久啊？干嘛？你不要那么紧张好不好 ？OK 吗？客人？还 OK？ 你看不到，所以你觉得还 OK？ 你闭眼是什么意思？紧张。哎、欸，你看过西瓜头长什么样子吗？看过啊，怎样？你觉得这个发型怎么样？我觉得不怎么样。就是有往那边走的趋势。要不要？梳一下，这是我们小画家。小画家留下来的一把刷子。会不会觉得我剪很烂，然后你给我乱搞？
不用担心好不好？我会是我们人吗？是不好说。好，我们 razor 的部分先到这边。我先把酒精放远一点。你这样干嘛？等下要剪上面的部分。OK OK。不会看起来很 patchy 吼。我看他们都是拿一个梳子刷以后，然后打薄刀是吧？是打薄刀。对对对对对，刷，然后手抓一部分，是这样吗？这是我们做挑战里面，我觉得算是难的。你现在是怎样操作？形容一下嘛。我现在一边剪一边研究。对，我现在在发根的地方。哇，剪了很多刀呢，很容易戳。可是你剪的每一次有让它更长一点吗？对不对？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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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对对对，我慢慢的拉出来。我确认一下，哇哦，哇，非常大胆的剪法，我是走大胆风格。刘海要小心点的、啊，这个不是打薄哦，那是我刘海了。你知道小心呢、欸。好，这个不行。干，怎样了？现在怎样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什么叫做没关系？没关系，可以用没关系来带过。我们还是回到打薄的，因为比如说你头发这样子嘛，要这样子剪嘛。你这帮我弄个西瓜头啊！我们改走刺刺头好不好？我不要这个刘海。你确定你不想走刺刺头？我不要。要去别的地方去救一下。你要不要考虑剃头啊？我不要。你知道有人帮小孩就是拿一个碗在头上绕一圈。这里一个 step 是什么问题？不是通常都这样吗？把我变成一个韩星。我就有韩星的样子。你觉得有韩星的样子？对对对对对。OK， 它是整齐的，它是整齐的，上面有一个特别欠的。靠！这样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就是我刚刮第一下就在这边，然后它就比旁边还要浅一点。算了，不要救。不是，没有人在用这个在剪刘海的，我没有看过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就放弃。你怎么不讲话？没有，你还没讲完呢。怎样啦？旁边狗啃的、啊，怎么办？怎么会这样 ？OK， 我现在来做一个 risk management， 就是如果我继续剪，我只要一失手就一点点断，那就没救。好吧，我们就那现在至少还有一个。你先想象你最丑最丑，然后你等下这个发型跟你想象的比较一下，然后给观众看一下。你把那，有啊，我跟你讲，有些动画跟有些韩星会这样子剪。这个动画，为什么我觉得我在摆动的时候啊，可是这里有一个重，谁啊？旁边这一撮呢，这是所谓的 damage control， 怕我再修下去救不了了。请问你要其他剪吗？我要其他。好紧张，我替你感到紧张。这一圈白的是什么意思？那一个台阶谁啊？这什么？我跟你讲，那几撮都是我给他刷下去以后，叫 oh shit， that's too deep。好了，叫洗头小妹过来啦，我要洗头了。洗头小妹在这。请问这温度可以吗？直接试温，我的完全是冰的。我跟你讲，你这个发型就是我要上完发蜡才能够展现出它的潜能。我吹完头发上完蜡，你就可以去韩国出道。你要怎么抓呀、啊？你就用你的感觉啊！我这头发还能怎样抓啊？好像就这样子把你压下来。我这边剪的头发很快哦。看，你就当作我没有抓过头发。What the hell is？ 建议这个发型不要抓发蜡。我跟你讲，你这个发型，我要上完发蜡才能够展现出它的潜能。换一个风格。什么意思？现在怎样？换什么风格？这位客人麻烦你拿镜子，这个是走摇滚随性风，这就是，这是2020秋冬最新发型，起床直接出门发型，自然风，自然风，我都能用。好，那大家看我怎么弄。想理什么发型呢？我就是旁边这边剪短，上面打薄就好了，这么简单。然后看可不可以让它价格上去，这边不要太长。好，我懂你的意思，懂。打薄一点就好，你不用碰太多。还是我今天洗头就好。不要，不能。哇，我操刀了啊！你给我笑。再见，不再。再见，不再。旁边也不要太短，也不要太短，不用剪太贴。就是跟我这边差不多。你是
你不要紧张。对啦。OK 好。OK。你 OK 我 OK。我吓我一跳，怎么突然停？我对你有信心哦。哦，不小事。我看你有没有办法，真的你剪完，我不用去理发厅。真的蛮省力气。那你的部分是真的是要去啊？OK OK。尴尬的 OK 哦。你怎么说呢？没有天分是不是？那你是被 YouTube 耽误的理发师吗？真的。So good。为什么要吃？就是哇，怎么会有这么好 ？OK， 棒的那个。网络上剪头发的方式，用烧的。哦，有没有要尝试的？对，不然人体发型其实还不错。是，知道大不大？你都忘记这个角色了。哇，大胆的艺术家哦！就是我有看过你刚剪回来的时候，应该都会比这个短。那我们留一点空间给人家专业。你个人觉得这个有比红头发还糟吗？应该没有吧。你现在这个应该是有比红头发还要糟。真的假的？因为就是整体的一个颜色跟一个完全不规则的。可以的。不要这样笑，老师可以。我现在期望很高啊，讲成这样。因为你会挂在这边，头发全部都在这边的话，你这边重量也会比较多，就是要打包多一点点。哇，你很专业，来做一件事情，还会解释一下，这样子才不会突然有个九十度出现。我有跟你说，哎呦，好，我要把这个就是三公分的套子拿掉，然后听起来怪怪的。你这边要不要就是让它有点长度来讲，就是给它很明显的一个剑指，这边很短嘛，然后这边长度可以就直接这样盖下来。反正你是设计师嘛，我觉得我就随便，我就给你自由，我给你自由吧。我跟你讲。真的啦 ，BTS 啦。好，我给你自由发挥。OK， 我觉得我大功告成了，我蛮有信心。我觉得是蛮清爽的。不错啦，我跟你讲，自己说，五星五星。OK， 是不是不一样的挑战？不一样。好，这个发型确实在我舒适圈外。我觉得这一出，对啊，我故意留的。我觉得他应该要顺着往后，就除了这边跟这边，我是觉得真的不错。弄完辣的时候，你就会感觉不一样。我先毛病啊！等一下，这温度还可以吗？天生不行。在开玩笑，我跟你讲，你去外面剪都没有办法剪到这种发型，是因为他们不会这样剪。观众现在看的都知道，他们都知道，就这样。你看一下后面，先生，哇，哪里有什么模形状？哪里？你找，你找这个层次，没有错。真的有天分。为什么要做这一集？就我剪之前，我都知道我的风险存在。剪之前，我自己也曾经有没剪过，但是你剪过两次，所以你大概知道怎么剪。我说真的，除了这个和这个，还有这边杂毛没有修干净以外，然后上面有点太长，就觉得还可以去补救。你们看这样子，怎么弄？大家好，我是 The Doodoo Man。如果你是第一次看到我们的影片，然后喜欢这方面的内容，欢迎到我们的频道 The Doodoo Man 嘟嘟人。我们主要会做一些挑战、自我提升跟旅游的影片，主要是环绕着跳脱舒适圈这个议题。如果你想跟我们一起跳脱舒适圈的话，记得到我们频道订阅我们，才不会错过以后的影片哦。